在夏天养多肉是它的烂根高发期，所以说正常来说呢，到了夏季高温这段时间，每个月我都会给它泡一次这个杀菌水，因为每个月泡一次杀菌水的话呢，就可以有效预防这个多肉出现烂根的问题。那么我用的这个就是福门二维灵，福门二维灵的话呢，不单多肉可以用，其他家里面的植物都可以用，都可以拿来浇灌根部或者是浸泡这个花盆，这样的话呢，就可以有效的抑制土里面的一些有害菌，达到预防烂根的一个效果。尤其是家里面养兰花、蟹爪兰、长寿花这种比较容易烂根的，还有就是君子兰比较容易烂根的，我们都可以一个月给它用一次作为预防。当然了，想要避免多肉容易烂根，除了给它用药预防之外呢，平时我们养护还需要注意养护环境，不要给它放到太闷热的地方，我们可以把它放到通风一点的地方来养护，一定要通风，哪怕热一点一定要通风，通风是多肉不容易烂根的最关键，也是让多肉容易度过夏季的一个最关键的因素。所以说大家在夏季这段时间养护多肉一定要做好通风工作，做好预防工作。好了，我们下期见。